谢谢大家，今年第三次我就讲这个讲座。今天我们从第一次到现在第三次，说的越来越一点，好像离我们整场认为艺术是什么越来越远。现在有机会说理论，给你们看很多经文。 所以如果就是图片会少点，最后的部分有一些图片，还是开始后说多一点的经，所以希望你们能忍得住。<笑>这个会难一点，因为我还是一个老外，还有跟你们说庄子还是什么这种经文什么意思，所以我有点不好意思，因为刚刚的一种不对的一种感觉，但是我还会努力。 试一下跟你们解释一下我的看法。王老师已经说得很好，这个一般来说不会连到一起。啊，为什么我还会连到一起？因为啊，我希望可以说服你们，给你们好说，提前给你们看好多这些庄子的记载，解释一下这个解衣般礴在庄子里面是什么意思。 然后继续在华伦，中国有很丰富的这个对绘画的历史和理论，历史很长，很丰富的历史。然后第二部分就是我们会看一些这个画，能不能说这个是就是这种解衣般礴的一种。 风格或者主题应该说的主题吧，其实结论就是这些花都第一要表达这个庄子解衣般礴这个一种意念啊，这种就是一种理论，但是我也要跟你们说清楚啊，这个庄子的故事它本来已经。 表达出来一种实践，那一种做法，一种行为，然后因为那些画和那个以后那些记载、理论记载，都是这个实践的一种表现。这个是理论啊，一个研究方式。那比较难的是，希望你们可以就是按照这个想法就跟着我走啊，然后就慢慢希望明白。 不会像啊，这不是完全按照庄子的故事就画出来，所以不对，我不是这个意思。庄子也要跟我们告诉一个意思啊，那个故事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一种实践啊，这个即使像一种打坐、静坐的一种实践。这是第一个部分。我跟你们说。 就是这个小故事，这有两句吧，不多，但是在世界这个历史上，书上的历史上，我认为是最早的记载，全世界的最早的记载说画画，这个已经很有意思，因为庄子好像对画画有这个概念，其他文化有画画，我们都知道，但是。 他认为有一种像法，而且跟现在一样，还要讨论正画是什么，因为目的是要跟我们说正画，一个真正的画家是做什么的。然后有一点要好奇的是，他不会说画的内容或者什么风格或者什么主题，他会这样解释。 会具体说是一个真话，哪里也不说是具体说一个真话家什么，就是有一个宋元君讲画图来重视，节制，收益而利，就是不同的那些诗画家，还有他们就是写字的人，他们都过来了，拿到他们的名令画什么，然后站在那。 填他们的笔和墨水，然后在外边呢，都在房间或者已经排队在外面的一半，是这个意思。然后有一个有一石，后知之，
颤颤然不屈，受委不吝，应之事，宋世人使之。子解衣般礴，君曰：“可以，是真华之也。”那大小可以莫名其妙。所以，其实你可以在中国理那个绘画理论上，有一些研究，就都谈这一个。我跟你们谈更多一点，是和他联系，好像跟庄子这个书他其实要表达什么，然后联系到画画。这个故事很有意思，因为有另外一个画家，一个诗人，就是写字的人，其实他又写书，他又要画画，很有意思。他很慢慢来，不屈，而且我在第一天说那个永乐宫，我都复印了一下，也有这个字，因为在礼仪上这个屈就是我是外国人，我这样说不礼貌，但是在中国这个文化好像有高登和下登，有分别这个行为，所以你有很怕，如果他说有什么领导就这样站在那儿，然后下边的人有泡过来，就这样泡过来。国外没有这种行为，就是很有意思。但是就是屈，这个是就是在仪式上，他们说屈，然后他就跑，马上跑过来。应该是这个意思，不知道庄子是不是这个意思，必须，但是很可能已经有这个概念，起码他说。他不是很急，他慢慢就过来，拿他的命令，然后干什么，他就回到他的房间去，是，奇怪啊，他与众不同啊，可以的，有点不礼貌，太慢了，也不排队，所以这个宋元君说，你去看他在干嘛，他去看，然后发现他呢。拉开衣服坐在地上，腿分开了，然后好像露了胸，然后回来了就报告了说这是真正的画家，应该很多人不能联系到这个跟画画有什么关系，但是庄子其实很多地方是有类似的，有一个东西，但是这一次专门说这个画画的一种行为，所以给我们这个突然一个临时最早的这个画画的记载，而且直接联系到很多道教的东西。那么我慢慢先给你们解释一下这个小部经文，还是这个故事，我认为它是什么意思啊？或者怎么看、怎么读、怎么解决？因为里面没有什么线索，好像怎么读啊，就是、不是很清楚。但是跟读庄子的时候，你经常要看前面和后边的那个小经文，也是小故事，然后看起来好像没有任何关系。第一个故事这是那个真华的故事。然后一二三前面两个故事我跟你们说一下，就是好像在奉子儒教的全国有这些儒生都穿的帽子，什么都认为他们是学者，就是一些有固定的那个他说都是很聪明的人，然后庄子说那不是，你就说你如果你不会读这个经文没有背起来，你就杀了你了。然后，如果你觉得你还能读，你可以穿这个衣服。以后就大家脱了衣服，没有人敢穿，没有人背起来。所以只有一个特别聪明的故事，跟这个真话故事表面上不是很有关系。第二个，好像那个木工啊，新木工在旅游，然后他看那。他去妖魔，然后忘记他的国家，
什么都不经过他的心，好像也没有什么关系。其实跟这个真话故事，对我来说是一个好像描写一个过程，它的主题都是一样，你不要主要那个外表的东西，要注意内世界，心里面的世界，而这个外表的那个虚荣的这种东西不重要，有知识也有不重要，这个也是这个意思。我加了一下，这是稍微好像加了，就离开知识，很玩妙，养好身体，和内心世界。然后最后一个阶段呢，就是回到房间去，你回到魂和平静的状态。哪里有？在庄子里面还能看见这一些比较抽象的行为啊，这个都说的比较明显，也不会说他在那打坐，但是这个意思很清楚。我不会把全文给你们看，应该他因为这个文字都有这个意思，已经现在很多人理解，而且在有些道教的时候，道教学者啊，他们已经认为这个就是打坐或者静坐这个意思。比如说我上和不上我，好像你没有配偶啊，或者你全部忘记了。心斋这个故事也很有名，你要把你的心和让故事一样，不要想坐忘，也是一样的意思。这个忘记都是跟心，跟你心里面那个世界有关系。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故事，也跟艺术有关系。偶然，也把这个过程几乎一模一样，写出来。这是写出来了，而且不是一个画家，是一个雕刻家，可以说是一个木匠。虽然他说是普通的木匠，但是故事说他就会，他告诉他的居民。你怎么可以做一个这么像鬼神做的一样一个这个漂亮的钟，做钟的一个架子，就木头架子。那说我没有什么艺术，我没有什么术，但是只有一个，有一个东西很重要，不能说是术，不是一个技术。就是一个东西，对什么都一样。我们看看，然后类似的，好像会总是这个要清晰呢。避疾就是摘呀的意思，弄平静啊，像寂寞了一样。然后就摘三日，就是第一个阶段，第两个阶段，没有分高低，或者那外，这个是歪掉的那个东西，终于，它不像那个东西，它那个领导给这个那个王军给他多少钱，他已经忘记了这个东西，技术他也忘记了，然后摘了七天。以后，他把他自己忘记了，他把他四个胳膊腿，都自己忘记了，忘我，他的身体完全忘记了。到那个时候，就是没有普通的或者宫廷的或者朝廷的地方啊，他完全的会专心，然后去山里去找这个树，这个最合适的树。然后因为有一种感应呢，天和天的，他的身体里面已经跟天人和一种效果，经过
静坐，经过这个完全平静下来了，他可以找到这个合适的树，或者不然，也无所谓，是因为这个原因，王军就认为，这个钟的夹子像一个好像一个神做的作品啊。这里也有三个阶段，然后最后的目的还是这个完全的忘记了，可以叫心斋，作忘，都一样，它没有一个固定的名字，我就叫它养生，养生是道教，包括所有的东西，现代那个道教也认为养生，会分内丹或者什么都叫养生，那我就跟着这个说法说，我知道在中国，这个养生的意思更宽，但是我说道教的，庄子也说过养生，就是那个丁啊，厨师啊，怎么把那个牛啊，就是。庖丁解牛。哦，对对，不是知道的，是中国的名字。就这些，的意思，这个道理的，所以希望你们现在就把这个道理就明白了。所以现在这个道理也表达了一种行为，它没有一个字或者一个特殊的那个。表达方式，对画画来说就是解衣般礴，所以以后这个解衣般礴跟画画好像连起来了。其实，它都描写了这位一种行为，就是坐在那，不管怎么做，也许打开你的衣服，也许不打开你的衣服，但是你要修炼，就是一种修炼的这练功的一种行为。这个诗人在唐代的时候，他描写了这个张藻，他是一个有名的画家。现在按照题录，他是画比较疯啊。那我们都知道他有这种画风的那种风格，但是按照描写他这个诗人的描写来讲，它有这个过程，也有一点表演的性质，因为这个表演的价值，所以他也先坐在那儿，居中，基坐，就是这样坐，然后鼓气，好像他开始呼吸，身体吸发，然后开始发他的那个好像灵感，那就哇发，然后坐在那儿，就画画画，然后先看不见，最后所有的山的那个湖水海树都突然就出来了，好几米，废话也是正道，他也把他们其实认为是一种很道教的一种关系，这个是人，然后他自己的解释，给我们说明，现代人说明他非常理解这个跟道教阳盛关系的背景。因为，都在物在灵府，就是在你自己的灵魂或者神灵里面啊，都在你的心目中，有些物，就是所有的物体，这个世界，不在外边，不在耳目，你看听不见，看不见的。所以你在哪里得到语心呢？在你的自己的心呢？然后应于手，感应于手，然后自动就会从手就发出来了。听起来很神秘的啊！你这样可以画画呢，太美了。所以他也看着这么像神啊，神人一样。到宋代，有薄熙这个画家，他自己写了书，还有他儿子薄嗣的著述，
这里面也有很多线索直接联系到这个道教养生的，经过解衣般礴这个字，或者这种行为，可以发现他那个对他这个想法，而且他认为这个就是真话，因为他自己就这样说。他儿子贤子就是果西，从道家去学，已经表示这一点背景了。他自己喜欢道教，而且会不顾那心，就是行迹，就是行迹，就是济公。现在说济公，过去叫不顾那心，把他闹的出去，新的新起来。更有妨碍，所以他不属于这个世界了，他已经在他的心里好像。然后在那个立卷导致自己也说，庄子说话是解衣般礴，自正德华家之法，正学养的胸中团卷，意识也好，不说为意。是自行悠然之心上，他这样也描写了，好像自动和自然，从悠然，从你的心都心神了，或发出来了，跟上次他也这个想法。然后他说几个例子，我就把最后一个放在那儿。他也说不改之，在为什么人这么做啊？这么用这个方法呢？不改是有自己盖了一个高楼，坐在上头，因为他要跟很多人隔离，他要安静。然后又这么做一个父亲，有点像那个说那个众家子的工匠一样。然后最后是他自己一个经验，他对看诗，但是他看诗一样，他不会随便就是读诗啊，比较漂亮啊，读一下，欣赏一下，他变成好像一个很大的仪式，他就安静的在一个凉凉的房间里面坐在那儿，小声烧香，然后把所有的思想消掉灭掉，然后就是心收体应。他也就这样说，你的手和你的心有马上这个自然的呼应啊，这个自然的反应。这是他儿子的记载，他最后他也会摘啊，就是心摘一样啊，就是所有这种准备方式。寻找梅花瓶没有，我们都知道，我还说这件小事，这片都是从这个林卷导致。叫这个叫那篇叫画意，画绘画的意思，是他第一次跟画和意放在一起，而且跟这个解衣般礴很有关系，因为他说他有自己的一个说法，一种理论叫得意。我们刚已经看那个唐代人那个诗人，就是得于西南也。他把说清楚要得意，所以那个意是从心开始，而且他我认为他可能跟当代的那些其他人，尤其是欧阳修啊那些苏轼，其实在那对论，因为他不太同意他们，或者唐代的张彦元的他们的想法，好像他们讨论画不讨论这个，所以他还是用庄子这个想法跟他们呢争论，说你都不对，这个才是真话而且他说庄子这个历史，但是他也解释怎么做而且为什么是这样。所以到宋代他们都认识出来这个做法不光是一个故事而已，不是不光是这种好听的故事，然后我坐在那我模仿一下然后就画画，没有啊，你很认真的是一个这个画画的过程的第一步。
郭熙我们都知道是一个山水画家，里面没有说好像他在他的房间里面啊，就是欣赏诗或者修炼。他是高克明，他是一个山水画家，他习惯到外野去，到外地去，爬山，然后坐在那修炼，因为有这种记载。出去游牧，他喜欢一个人，跑到山区，然后去坐，他就坐在那打工，就一天呢。然后回家，那么然后他做他的那个经事，然后开始画画，就是这个过程很清楚，而且经事在道教里面是很明显的，就是我在永乐宫那个演讲说，一个道士从早在天师道有一个小房间在他的家，好像他跟神灵或者那个天宫们可以沟通，而在那做仪式朝真，这个仪式叫朝真仪，朝元，朝一，所以他有一个精神，他在那写东西，但是他也有这个精神，而且就是用这个字。然后我也找到类似的记载，有关繁花，也是很有名的这个画家。高克明，没有人说他是一个道士，但是他应该修炼了，他可以一天就跑到山上坐在那儿。然后这个是繁花，一样，可以坐一天，整天坐在那儿。如果前文是说的类似的，还说豪道，他喜欢道教的东西，到山上，然后劝华波说的多一点，特别管理员也本来是什么画家说的多一点，但是按照以前的记载说了，所以能看出来他的共同点，然后他抄了钱的东西。到了元代，有已经开始，应该已经有很多画家不太会画画，但是照样画了，然后变成一种新的风格，因为可能因为他们有地位或者觉得有意思，然后这个元代人应该老自然，他开始批评他，他说画画他有12个规定，画画按照这个做才算画画啊。他第一个规定就是说你要解衣般礴，这一方批你啊，半部批你，批你就是往歪往斜的看一点，但是就是这个意思。因为他开始你必先属于宁静之时，他跟刚才那个国熙说的一样，干净的凉凉的房间的事，也可能是那个警示，我不知道，我们可以推论，可以讨论这种问题的。那一定啊，然后身心那个你的心都安静了，你的意决定了，你的得意了，我心其实说已经说了，然后如此，就是你开始好像其实一种真相，做道家来说，然后开始说明了这个过程。在元代还有很多别的画家，那个所谓
世缘大家，这世缘大家好像我们说王母王明家王王，原是大家，是缘这样的。然后我光说广东话，就是不同的人，这是杨维珍，这是他一个朋友，描写他，这个是代表元庆，是他的当时老班。我昨天说了，也认识他，是掌门父，元庆是他的一个同事，年纪大一点。然后最后是明代的，是那个丽人画收藏家，就描写。但是他们也会按照这个解衣般礴那种修炼的那个行为来描写他。他好像做了很多，那我们也知道黄公望是一个道士，跟那个三个另外一个一样，他们都是做过道士，也做一点佛教的和尚，是大部分以道教为主的。他用一个印记，就是在庄子里面也说了，有一个人坐在一个印记上，然后他坐忘。他说他的胸中呢，或者心目中有这些所有的山水画，他都在一件他的那个风景都在一个人的心里面。我觉得也是这个来源。我们一般来说觉得呢就可以这样说，但是在中国那个历史，看这个华人的历史，就有比较固定的一个来源。就是西南这个修炼的话，就好像就是把山水放进你的心里面，然后一来了，然后你可以画画，然后自然就画出来了。但语言也斑驳和呼吸和心气斑驳，直接这样描写它。然后还提到那个华氏，好像自己联系到这个，好像黄公望是这个庄子里面的一个正画家一样，已经表扬他了。刘浩有个更奇怪的故事，好像他可以在风里面呢，就一直可以坐在那儿，是很好的练功。明天我们会说黄公望，我们会也许有一点线索，他在那干什么。第二个部分，我们刚讨论了这个理论，理论呢很多，不知道是不是太复杂了。其实很简单，如果能接受，就是一个道理啊，都描写的一模一样的，就是这种修炼的一种行为。为了那个修炼，你要平静，脑子要完全空了，然后慢慢那个。好像天人合一，你可以跟天理一起配合起来，然后那个风景，还有你像画画的山水，一般来说是山水，都可以出来。所以把它总结一下，它的特点呢，是什么？这个是行为它的特点，不是解衣般礴，就是解衣般礴就是一个庄子选择的一个字。表现，然后后来人也会选择，就是有斑驳、静坐、圆坐，就是各种方法其实可以做。解衣，衣服打开，觉知，就是什么都忘记。一个形式或者层楼啊、高楼、山水自然环境，或者山水环境里面，或者呢一种修炼的地方，什么本心、形气，各种方法，或者骨气。一个机，也是他的一种暗示。他就跟在修炼，可能做那个一种效果。古代人没有椅子嘛，他们就靠在那，所以画里面有没有这些东西，不一定是全部有，也许有几个都有，那已经可以说明，那么应该跟解衣般礴跟这种。行为有关系，也不一定说这个就是庄子故事里面的那个镇画家，不是这个意思。这个是很有名的一幅画，起码在台湾故宫，
们很喜欢送的一个花，然后他都认为这个是陶渊明，很可能因为他的那个服装的一个帽子一般来说是陶渊明的，他们说是送人的，可能应该吧，我这个我现在不要说了。我们昨天也说他做那个包文皮坐在上面，然后还有一些我昨天看那个赵孟俯他也做那个最后一幅画，那个山水画，有个人坐在那打坐，也做那种包皮，所以已经一种暗示，这个人是一个隐士啊。但是他有点奇怪啊，他做属下，然后眼睛有点对了，我觉得就是那个斑驳皮泥，就是这个有点表达这个意思。然后还有另外一件事，这边放了一张纸，那是孔马，没有写东西，笔也没有啊，没有笔呢。也许这边有酒啊，也许他喝了酒，所以也许已经喝醉了。所以不是，他在那写或者是考虑怎么做。我现在看见他衣服就打开了，潇洒的就坐在那，其实把货推分开了一个姿势。我也怀疑在中国古代，这种姿势，就是非常不礼貌的，是不允许做这样做，尤其是别人能看见，应该就盘坐或者是像日本人那样坐在地上，没有椅子，所以坐在地上，尤其这样做不礼貌。所以我认为这个就是解衣般礴一幅画，他就是一个隐士在那修炼。那为什么他在修炼？因为他可能是陶渊明啊，因为他准备要写诗或者写书法，所以他不能随便就写，他要先打坐。所以这个画家这个观众还有不是画家自己的一个思想观众也会明白为了写作你要先坐在那儿修炼。这样可以解释这种话。所以这种坐在那修炼的那个历史这种图像，有很多更早的例子，但是最早的之一，这种朱立奇线啊，这个传统画，朱立奇线，他没有把衣服贴开，但是也。坐在那小小这七个人七仙传为汤玄位的高一图也有六个人坐在那衣服打开坐在地上每个人坐在那小小修炼。所以他们也按照这个传统这个很早已经变成一个固定的一个模式和一个固定的主体，而且就画出来。我们知道仪式，也许我们会分出来是谁，是不是一个名人或者历史上的一个有没有这个人？但是主要的，他们想给人看，主要的给他们看是这些人都在修炼，而他们有这个中国古代的传统，是汉代以前已经有这种做法，这个就是修炼。而且画里面有很多不是光随便坐在那，你是一个隐士，你跟这个世界没关系，你是这样画出来。这个很漂亮的一幅画，不是好像很有名，是yangsheng公共文道图，就是一个庄子里面的一个故事画出来。这个是皇帝，他跑到那个崆峒山区，这个是故
不是，再有，这光子再有，再看一下，说一下，他叫那个光成子，一个真人，我要好好照顾我的人民，然后怎么做，我怎么知道这个方法呢？啊，他意思是也要修炼，但是这个画法，好像也是按照庄子的画出来的。光成子他靠这个己啊，就靠在那，好像他根本不理他，他好像很尊重啊，跪在那，他根本不理他，他好像在那发呆啊，就是那个解衣般礴的一种姿势啊，就是坐忘或者心斋啊，就是好多这些故事和这种方法都画出来。那杨世昌他自己是一个道士。用这个串通画到这个故事里面，他这样画了光成子，表达出来。很有意思是杨世昌，当时跟苏轼在一起的，他那个赤壁赋，就是苏轼给杨世昌画，所以我有一点怀疑。这幅画是不是给苏轼画的？因为苏轼也有一个一篇文章叫《光成记》，所以很有意思。但是当然很难证明，但是他们就是认识了。所以这样就是苏轼来找杨世昌问他文道，然后。杨世昌就可以跟他说一样的这个方法，空中在空中之上，一些心中的比喻，整个人空中的感觉都差不多，意思一样，我不用全部读，就是意思就是你要把心完全弄平静。不是女士如来，就是她教皇帝怎么做。目无所见，耳无所闻，心无所知。道德经和庄子，就是一直重复这些想法，就是字就不说不一样，句子也不一样，但是主题都一样。只有一个想法。这个也很有名的挑耳图，很有意思。一个人坐在那儿挑他的耳朵，啊，其实在干嘛？找到这个相片大一点，一个线索，他在那打开他的衣服解衣啊，在那消散呢，所以他基本上就在那儿解衣般礴。这边也放了书，就是一张纸，其实有一点字，但是，这个小沙的这个，好像想象，就是发呆一下啊，好好发呆一下，然后后边这个是很有意思啊，因为现在开始用这种好像解衣般礴的主题跟。后边这种屏风啊，山水画的一种屏风啊，连起来了，我会看见会经常出现，我觉得是就是跟这个有关系。因为我刚说好像你的心中的那个山水啊，它就在好像在运游啊一样，好像在心中，就是联系到这个自然，虽然它在家里里面，在房子里面。花园呢，它是不在自然的环境里面，这种姿势，这种行为属于这种环境，它要放在一起，所以这个也属于这个解衣般礴的传统。我刚说了有这个金石的风景和幻境，但是也有山水自然的环境，就是从
是这个俗世的来说一下这个调儿，其实也有这个这样一种修炼的一个关系啊。啊，我研究现在在荷兰研究那个中国艺术在荷兰的意思，在17世纪，然后在1670年，我没有带图像，这很有意思，因为荷兰人，他们在那收藏了中国画，很早，17世纪已经有中国画了，就不少，几百幅，然后里面发现了，他们就描写，他们很喜欢的就是挑耳朵，他们认为这是非常潇洒的一个东西，他们不知道什么意思，但是他们已经那个时候第一个这个荷兰人就有描写中国话，就发现了他们喜欢挑耳朵。所以其实在中国也有一个早以前的历史，但是可能还也跟这一般我可能修炼了引起的，不用马说这个是道教的一个行为，太夸张了。但是属于这种小夏的，这个很有名啊。我可以说的写作，那这故宫的那个人物图不知道谁，都是各种古董，所以我们一般来说认为这个人在那欣赏他的古董，他的脸啊。还有两个，还有他的肖像，一个肖像图，他的肖像，一个桌面的一个右面，有点奇怪。然后后边又是这个这两房间，北宋画。但是我也认为他在那儿好像解衣般礴，因为有这个姿势，他的衣服没有拉开，还不是很清楚。但是他也拿了一点经文，里边上面没有字呢，没有字呢。然后还有一个显佛，他其实带着一个道观，一个莲花观。这个人是一个，应该是一个道士，不是一个官员或者一个随便一个士大夫。他自己表达，他认为自己是一个道士，所以。这种信仰，这种风景，然后联系到以前的那些，比如说这种图，这个传放在这个传统的脉络里面，它好像在这边也是解衣般礴。所以我自己认为这个人就是徽宗，因为在好多这个北宋的画出现了这种人，带着一个道观，他的徽宗的画。这个脸觉得有一点像，会总喜欢自己穿的道袍什么的到处乱跑，认为自己是一个道士，还有一个神啊。是南宋马陵听经松风图，这个名字就在上面。所以应该是有静听啊，那个什么，就是有这些，应该是例子。那我们看他的图像学，他的服装呢，衣服打开了，潇洒坐在那儿，好像有点发呆，就是好像在那欣赏那个自然的或者环境，但是应该说他在那好像修炼，就是这个意思。松树下面，这个昨天给你们看了，那溜到有管道，小下头，可能天气热，它要避暑啊，就是离开这个热的天气。但是我不知道这个名字从哪里来的，但是不一定是完全是这个意思啊。因为他把衣服打开了，可能是因为热，但是我们看见这种姿势，他靠在那儿，没有脊，那是靠在这个脖子上，脚下的坐垫还有一个平房，变成一个简易板卧的主题，又是这种修炼的行为，又是一个主题。
这个平房啊，越来越变成这个主要人物的里面的一种他的思想啊，因为他现在好像在这儿，而且我们看着他的木头都露出来了，好像他有点穷，或者啊不完全可以说穷，但是吃饭不够吧。但是里面这个话如果表达是他的心理的思想，或者他想要的欣赏的，像是一个我们刚所看的一样的这种像一个有钱人的，就是一个大富翁一样啊，坐在那，然后但是他的后面又是那个山水画，或是虽然好像他想这个他最后的真正的想法，他的心目中最深刻的梦还是这个自然的。昨天也给你们看这个呢，就是庄子，应该是庄子在那古典帽，因为是庄子躺在那，也把衣服打开了，我们说是笑，也是在夏天的要避开这个热天气，应该是不完全是这个意思。穿了有宽道的什么，也许原本是这样，但是现在的话不一定。脚那个书不一定像明代的。最后一幅画是这个明代神州作业图，他把他自己画了，他一天就到他的山里面的房子去，然后一个晚上什么都不干，在那坐，然后把他画出来那个他的感觉，写了个很长长的故事，就是这个，然后里面也提到很多这些东西，他没有提到那个解衣般礴，但是那个要为了画画啊，这个欣赏这个生活和天然，要修炼，就是坐在那，很安静的坐在那，不足以称人心神清，而发起志意如此，就是这种意思都一致。这个话跟那个庄子的逍遥游里面的故事放在一起，因为就是好像你要干什么，你就什么都不用干了，你就坐在一个树下边，然后什么都忘记。这个就是无用，我也觉得艺术也跟无用有关系。建议把握这个主题的中国话，就到这儿，谢谢你们。